大家好，我是小徐。这几天就是在我们沙河镇郭庙会这儿捡到一只小鹿犬，然后这只小鹿犬呢，看上去年龄也大了，大家看一下，吃的胖乎乎的，看上去之前主人把它养得很好看。然后脖子上有一根绳子，绳子是黄色跟黑色的，就是今天录视频给它寻找一下主人，因为这只狗狗年龄看上去很大了，跟主人应该也很亲切。就是捡回来好几天了，也没有人过来找。每天呢，它只吃一些火腿，然后人一走它就叫，估计是很想念自己的主人。所以呢，就是录视频给它寻找一下主人，大家可以一起就是转发一下，转发到就是自己有养狗的朋友或者是什么地方，全部转发，万一主人看到呢，很胖，然后是一只小公狗，给你们看看，没有做绝育，是在山西省兖州市。然后繁市县沙河镇的庙会上捡到的，就是那几天庙会人特别多，有的人带狗狗就走丢了。其实每年都会有这样的案例，就是主人不小心把狗狗给走丢。有的运气好的呢，就是遇到了好的人，抱回家养了；有的狗狗运气差，就可能被车撞死了，甚至有的就成为了流浪狗。这就是为什么会有这么多流浪狗的原因，就是因为主人的粗心大意，导致狗狗们会走丢，然后到最后找不到，甚至有一些被车撞死。所以呢，我在这里说一句，大家养狗出门在外，一定要看好自己的狗狗，哪怕自己有事情，要托付给身边的人或者朋友帮忙照看一下，而不是把绳子松开。一旦松开绳子之后，狗狗哪里都可能会跑去，尤其人很多的地方，狗狗很恐惧。一旦跑了之后，就彻底找不回来了。然后这就是今天这只小鹿犬，接下来我给大家看一下，给大家看看，很胖，胖乎乎的，然后牙齿看上去年龄也很大了，嘴边上有一些白色的毛发，过来看。然后有一点特点就是贴包地，上面的嘴唇长，下面的嘴唇比较短一点，像极了一个贴包地的狗狗，头很小。然后主人估计也很着急，如果看到的话，可以赶快与我联系，把它带回家。来了吗？过来。头一年的